今天我们的本土病例是新增公布56339例，我们是认为说这个礼拜应该是渴望就是本土的病例能够降到这个5万例之下。那星期二这个部分大概是反映整个周末有一些还未上传跟这个为这个完成这个整个上传过程的这个病例数所以要跟昨天公布的数字来做一个平均之后来研判。在今天的115例死亡个案当中，年龄层的分布是从90多岁到30多岁，中重症的部分是增加209例，那另外在儿童的部分，今天有新增2个重症的个案，不过好消息是说病况都已经有改善，这个肺炎的部分都已经有治疗好转，已经拔管移除呼吸器。那累积今天增加2例之后，我们的儿童重症个案是有65位，其中今天新增的2位都是肺炎的个案，所以肺炎目前是累积有15例。那死亡的个案跟昨天一样是维持18例，没有增加。那今天指挥官陈部长他今天的快筛仍然是2条线那不过他的症状已经有好转一些，他目前这个咳嗽是还是有轻微咳嗽，不过有比较好。那另外中午他其实我们开会，他今天有回我们指挥中心办公，早上就已经有进来，那中午也有跟我们开会。在开会过程中听起来就是说整个对话过程中只有听到一声这个很轻微的干咳那另外有一些鼻音的部分，所以看起来精神元气都不错。谢谢大家的一个关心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